嗓音唱出爱与思念。已故天后李玟生前重新翻唱妈妈偶像猫王的经典歌曲，催泪一座在 Coco 逝世一周年曝光。是 Coco 出道30周年，唱片公司释出由他担任制作人重新演绎的单曲，而妈妈成了他的选曲灵感。其实从小我有个小愿望，就是可以让妈妈以后都不要受苦，要过好日子。不管是演唱会摇着荧光棒坐在台下为李玟应援打气，或是在复健路上都可以看到李妈妈陪伴的身影。我就是看着妈妈这么坚强的一个人，这么坚强的一个女人，从来都不会放弃。所以呢，我也希望可以做一个好的榜样。李妈妈是 Coco 在追梦路上最重要的后盾。李玟也曾经在母亲节发文说，妈妈就是她的世界，时时把妈妈放在心上。香港那个时候在报名歌唱新秀比赛，赢的人就进唱片公司做歌手，我就跟 Coco 报了一个名。我有一个梦想哦，我希望有一天呢，可以把妈妈的故事把它做成个电影。Coco 尚未发行的遗作即将出版专辑，天后陨落留给大家无尽想念，希望透过生前的歌声抚慰歌迷的心。让你们等这么久，爱你们哦 ，Love you。静新闻做不到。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